大家好，我是铁爸。看到桌面这些东西，就知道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一下关于录影收音最重要的角色——麦克风。那今天要来做一个简单的测试，给大家参考一下个别收音的效果如何，然后去抉择你到底要花多少钱去买哪一款麦克风。OK， 先来介绍一下目前这边有哪几款。第一个就是 Rode 的 Wireless Go， 有白色跟黑色的。那白色就是附白色的毛球，黑色就是附黑的。那第二个就是 SmartLav 领夹式麦克风，它是用来接到无线的麦克风上面，或者是你也可以直接接到你的相机设备上面。最后一个就是这一支 Video Micro， 那也是我的第一支麦克风。会购买这支的原因也是因为它比较便宜，收音的效果也还不错。但是使用一阵子发现，如果当我的相机拿比较远，它收音其实会变得很差。那后来我就想了一个办法，买了一条3米的音源线，一样这一头接在麦上面，另外一头就接在你的相机的收音孔。那因为这样子你就不需要接在相机热靴上面，所以这个可以拔掉。再来是因为这样子直接别在这边的话蛮突兀的，所以我这个降噪的毛球我也把它拿掉，然后做一个夹子，把它夹在我的背心里面。这样子直接在这边收音，其实就跟领夹麦克风一样，那个效果就会非常好。但是有个缺点就是，你要带一捆这么长的线到处走，很麻烦。后来我看大家蛮推荐这一组 Rode 的 Wireless Go， 就决定自己也买一组来使用。但是我觉得它这样子夹在领夹这边蛮明显的，所以我又多买了一组 SmartLav 的领夹式麦克风。那它就可以接在你原本无线的耳机孔上面，然后就这样子夹这个领夹麦克风，看起来就比较没有那么明显。那我们现在就实际来听听看4台分别收音的效果怎么样吧。你现在听到的是黑色的 Wireless Go 收音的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黑色 Wireless Go 加上兔毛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白色 Wireless Go 听起来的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白色 Wireless Go 加上兔毛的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 Wireless Go 接上 SmartLav 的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效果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 Video Micro 使用延长音源线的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你现在听到的是 Video Micro 接在相机热靴盖远远的收音效果，听起来怎么样呢？ OK， 我刚刚把档案实际放到电脑里去试听看看，领夹麦克风跟直接夹收音器的效果都还不错。那我个人的感觉，领夹麦克风的收音有比较好一点，比较饱满。如果是你工作上长期要使用的话，我觉得蛮值得投资一下的。或是你是刚入门，想要省点经费，买 Video Micro 加上延长线来做收音，其实效果也不错。那就看大家怎么选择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，可以订阅一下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